很久没有看上联想的机器了，因为我觉得联想不是太有性价比。不过我看新华日报的报道，联想的销量已经是2、3、4、5名的总和还更多了，所以就不能太主观，不能以自己的认知为转移。今天呢就是一个联想的机器，是拯救者的 R9000X 7840H， 8核16线程， 16G 内存， 1T 的固态， 4060的显卡。比较不一样的地方是 3.2K 分辨率的16寸的屏。机器是从一个总是爱砍单的垃圾平台买的，我自己账号买不起来，买了就砍单，然后托一个新用户买，价格是9099，你们双十一期间可能可以买到8999价格。机器是我自己掏钱买的，不是广告，不是掐烂饭，不是喉舌。机械的包装箱，原封的封口，机械的 A 面还可以，全部是圆角的过渡，会明显感觉到品质感和薄，开合的时候也会有吸力的感觉。屏是往前一点的，后面多出来一点点，第一颗大大的进风口，脚垫，侧面可以看出来非常明显的薄，而且机器不重。左边出风口两个 C 口耳机耳麦口，右边出风口 SD 卡槽，这是摄像头的开关，背后两个出风口，三个 A 口 HDMI， 这是电源。那么一共有五个 USB 口，还是比较好评的，但是在右边没有 USB 口。脚垫在桌面阻尼感正常，并不是那种粘住的感觉，单手开合没问题。这是屏的开合角度，机身的刚性非常好，屏是四面在边框，底部一指半都不到。键盘的布局非常拯救者，这是方向键，两个回车键，布局很好，而且电源键也有段落感。触摸板的手感非常好，但是周围没有切边，边缘没有割手感，但是会比较锐利，很奇怪的感觉。屏和 A 面的边缘也没问题，这个机器整个拿在手里还是很明显有档次感的，也会留指纹，但不会太明显。识别器用纸包起来的，怪怪的。230瓦，860克，2120克，背后的接口会有灯光，各种细节。键盘的背光是白色，性能控制全程会放在野兽模式上，不过它会预超频，光效调节可以调键盘的背光和背后的接口的背光。目睹一下配置， CPU 不用说了，8核16线程，16兆的 3G 缓存，内存是单条的海力士的 16G 的 5600A， 会影响一丁点性能，其实不用太在意。主板的 BIOS 版本是36，显卡是一个很正常的4060， 140瓦。屏很奇怪，居然是用的友达16寸的3200×2000，165赫兹的刷新率，有毒显示链。这块屏我应该在某台机器上见过的，不太有印象了。无线网卡是 RZ616， 支持 WiFi6E， 硬盘是三星 PM9A 1T 的容量。先跑工业软件，跑完了，表格里面红色好，绿色不好。最下面一项全红的是台式机的6750GRE。CPU 的跑分23多核，10分钟是16987。7840H 这个 CPU 的功耗不高，也就8-90瓦，所以对机器轻薄与否压力并不大。看柱状图的话，也是一个正常分值，有高一点的，也有低一点的。i7-13700H 低 3.3%， i5-13500H 低 14%， 最右边是台式机的 i5 高 41%。 单核的跑分1764是一个正常范围值， CPU 的其他跑分自己看一下，也有2024版。2024呢，我收集到一定数量以后就以2024来作为衡量标准了。连续跑30轮25，最大值2720，最小值2636，差值是84，没什么问题。老版鲁达时的跑分，新版鲁达时的跑分，内存单条只有 31G/秒。 3DMark 显卡的跑分是10712，是一个很正常的笔记本的4060的跑分。跑分时候显卡的频率是 2.625G， 比别家高了 0.1G 的样子。台式机的 6750GRE 高 17%， 笔记本的4070高 20.8%， 台式机的 7700XT 7800XT 都高很多。 AI 画图的时间是4分13秒71，这个速度居然是笔记本的4060里面最快的，笔记本的4070快 15.5%， 笔记本的4080快 36%， 台式机的4070Ti快一倍。三星这块硬盘的跑分，不是工厂剪视频，是120秒完成。骁龙 16S 同样的 CPU 快 3.3%， 这个速度会受到内存带宽的影响，差一条内存会慢一些。台式机的 i5 快 26%， 剪映的速度更多跟显卡有关系，和 CPU 关系很小。55秒完成是一个很正常速度，4060的笔记本也有快 14.5% 的。最左边最快的是台式机的 7800XT 快 23%， 14000多行电子表格转换字体的时间是54秒完成，这是一个很正常的速度。最左边最快的是台式机的 i7 扬声器。屏幕亮度484431478486421415454
4040单烤 CPU 刚开始108瓦，现在100瓦。 OK， 单烤了一个小时，很久很久了，75瓦，87度，全合频率 4.4G 左右。开始双烤，显卡频率 2.5G 多一点，环境度 23.7 度，噪音的频谱在人的位置57分贝，机身上 62.4 分贝，插线板上181瓦。双烤时 CPU 是45瓦，75度，全合频率 3.8G 左右，显卡是 2.5G 左右，72.7 度，显存的温度是86度。已经烤机了一个小时44分钟了，现在单烤显卡，单烤显卡的频率是 2.64G， 明显高于其他机器，这是因为它野兽模式下默认勾选了 OC 导致烤机时候的热成像，摄像头的效果很好。外接了采集卡用来录制游戏，现在内外屏都是独显直连在4060上的。好像有人对8位10位有感，这个没什么的，可以自己设置。游戏呢我是只跑一点点，主要是看一下差异。刺客信条英灵殿 2K 最高画质71帧，帧数正常。蛟龙 16S 同样的4060高 5.6%， 笔记本的4070高 12.6%， 台式机的6750 GRE 那个3999的主机高 21%， 7700XT 高 45%， 7800XT 高 76%， 古墓丽影 2K 最高画质93帧，蛟龙 16S 是97帧，同样的4060，台式机的6750 GRE 高 17%， 7700XT 高 42%， 7800XT 和4070都高很多。地平线五 2K 的最高画质66帧，帧数明显偏低。这个游戏呢对于内存对于显存都有要求，微星的4060高 12%， 笔记本的4070高 22.7%， 6750 GRE 高 39%， 7800XT 高一倍。207768.58帧，这个帧数不对，应该要低很多才对。设置是没问题的，难道说游戏又做过优化了吗？那这个帧数不作为参考，你们看看就好。荒野大镖客60.5667帧，笔记本的4070高 14%， 台式机的6750 GRE 高 22%。 坦克世界是这块屏原生的分辨率 3200×2000， 最高画质，帧数在100左右，操作感受到也没问题，还是比较跟手的，帧数在8-90，但是会有一点比较奇怪的主观感觉，就是比较晕。我改成了2560×1600，帧数在120几。谁能解释一下什么原因啊？改了分辨率以后就不晕了。机器内部硬盘居然贴封条了，奇怪，这样的话你就不能随便拆它了，会影响保修。这种扬声器效果会比较好一点，电池 99.9 瓦时，这里有第二个硬盘位2280的，也可以2242，稍微撕开一点可以看到三条出热管，四个出风口，两个风扇，内存没看错的话应该只有一个插槽，果然是这样。那现在的内存应该是板载的，我们想升级的话自己插就行了。地壳也用来给硬盘做散热了，小细节。它应该是我最近2年来开箱过的主观感受最好的拯救者，有非常明显的档次感和品质感。其他品牌我也许会说有一点，它是会非常明显的有，也很薄，噪音也很小，屏的观感也 OK， 全方位的使用感受都很好。轻薄和安静这个路子是对的，希望明年的拯救者继续延续这个正确的道路。你像 Y9000P 虽然只重了420克，但是主观感受会非常明显，加上电源适配器以后几乎失去了移动的属性。至于 7000P 和 7000， 屏的观感会非常明显的不如今天这个机器。它的这块3200×2000的高分辨率的屏，在我的主观感受而言和2560×1600没有本质差异，所以在我的认知当中，它用这块屏更多是强行的差异化，为了让它卖得更贵说得过去。缺点很明显就是贵，比别家类似的机型贵了2000块钱左右。槽点呢是在侧面没有 USB-A 口，这样插鼠标插 U 盘都不便，然后在背后这个位置会有一点点硌手感。作为一个差异化机型，其实贵是没问题的，因为你可以不买它，但是你想，你如果在店面上，在你预算允许的情况下，你又看到这个机器了，你很难做到不把它带走。所以还是要承认联想的产品策略非常强，也就很难怪联想的销量是后面几名的总和还更多了。总结，这个机器相对于之前开箱过的拯救者明显的高一档，全方位的开箱机折价呢减300块钱，就是8799，会随机的时间上架到我们的网店，我们的网店是在淘宝的首页搜中正评测，也欢迎关注我们的公众号，是在微信里面搜中文的中正电脑。就这样，拜拜。